What? This all happened 30 years ago. Wait, you mean all those teams you showed us? They were from the Schlorp that exploded before your Schlorp was made. So Team 1 Schlorp got hit by an asteroid, so they made our Schlorp, and then it got hit by an asteroid too? I just said that. Okay, pretend I'm stupid. How many planet Schlorps have there been, ever? Thousands. 一家人其乐融融的拼乐高，多是一件美事啊！当然，要是警报没响就更好了。科沃拽着泰瑞来到了船舱上，打开门，他终于知道为什么警报会响了。第3季已经播到了第6集，他们终于想起拉格纳了。可怜的拉格纳已经被饿死在船上了。科沃认为拉格纳的死是对大家松懈态度的警示，各大小人和眼泪都喷涌而出，大家只有安慰他：“咱们活得好好的不就行了吗？其他99艘船不是在跟我们做着一样的事儿吗？”科沃这么一想，觉得心里轻松多了。99个队伍不可能一个也没成功拯救家园吧？泰瑞表示，我们说不定只是最差的那个队伍。可我召唤出艾莎，让她查查其他团队的信号。小妍妍兴奋地说，我们可以去虚拟舱听你讲，就像公主新娘里那样。艾莎同意了大家的小请求，将虚拟舱变成了弗莱德、萨维奇一样的小房间。艾莎也浅浅的 cos 了一下彼得福克。故事先从1号队开始，可我看着人家听话的2把手忍不住了。泰瑞，你看看人家2把手，不犯贱也能很好的完成任务。泰瑞觉得那家伙就是个蠢蛋，可我表示谁是蠢蛋自己心里清楚好吧。1号队伍来到了一片丰饶的丛林，大喊着为了游泳献上心脏，就将游泳像王一样给释放了起来。这么一对比，科沃一行觉得我们不比这乡土气息的队伍好。艾莎表示对，接着找了个比他们差劲的队伍。2号队很顺利就找到了一处空地，将物资给搬了下来。原本和谐的氛围在火山喷发时就消失殆尽了，连人都消失了。众人表示有被爽到，赶紧让艾莎多来几个。3号队伍来到的星球环境非常好，还有野生的莓果可以吃。可我羡慕那个没被人类污染的星球。话没说完，一只霸王龙就把这队给吃了。看样子生态好的地方也不一定适合外星人居住。可我想看看不是外物致死的队伍，于是4号队伍来了。他们将游泳像宝宝一样对待，看样子这队还挺有戏的，结果却死于太阳爆炸。可我觉得这都嘎了3个队伍了，这不是随机的吗？艾莎表示宇宙真的太他妈危险了。小妍妍还想再来点。泰瑞表示还是去掉背景故事吧，要是他们都像狮子王那么惨烈，我怕是不敢共情。队伍5在机器人世界遇到了麻烦，队伍6在毒海里畅游，队伍7和8掉到了峡谷里，队伍9在前往热带星球的路上被警察给抓了，而同样被关起来的还有10和11号。可我表示不理解，这他丫啥情况？艾莎解释道，银河警察总是喜欢逮捕希洛普人。可我让艾莎跳过所有被银河警察逮捕的队伍，下一队看上去就很猛，连游泳也是一副能一拳把我打到太阳系的样子，不过依旧还是被恐龙给一口嘎嘣吃掉了。泰瑞觉得被霸王龙吃掉的方式也太常见了。艾莎告诉他，因为这事儿发生的很频繁，有42支队伍都死于霸王龙手下。最重要的是，希洛普人是植物，而霸王龙是食肉的，所以虐杀希洛普人只是霸王龙嫌的蛋疼。杰西想知道有没有像他们这种没和一生之敌交过手的队伍。艾莎查到63号队伍已经在一个未开发的星球上待了半年了，最后的死因是被鸟咬死。小妍妍无语，你这死在巨型鸟手下和霸王龙有什么区别？63教给了大家一个道理，吵架就没好果子吃。64号队伍死于旅行者1号探测器，这些外星人是希洛普星派来寻找新的宜居母星的，不过死法却一个比一个惨。65号队伍是离大家最近的，他们降落到了海狸星球，领队因为自己的坚果被偷吃和2把手吵了一架，接着2把手就摁下了末日毁灭装置，直接和大家 say goodbye 了。而坚果其实就在橱柜的后面。可我吐槽道，看来每个队伍都有个泰瑞，所以他干了那么多蠢事儿，咱们还活着是真的命硬。泰瑞觉得也不全是我的错啊，那俩熊孩子不也经常捣乱？杰西警告道，你可别瞎说，我们复刻后代才不会捣乱。艾莎表示这可不好说，于是讲起了队伍66的故事。为了有个宁静的休息环境，2把手想让守护者把电视声音降低，结果守护者不乐意，于是2人大吵一架，抢起了遥控器。领队和记录者准备过来劝架，结果全都被守护者的刺儿给杀了。好一个痛击我的队友！杰西觉得这都是个例，不能以偏概全吧。下一个队伍就来了，复刻后代将领队和2把手都给杀了，自己不顾星球使命，直接来了个成人频道，这下把科沃一家子给干呆了。艾莎表示他俩是唯一一对这么干的，杰西算是放心了，至少自己绝对不会为了亲热而把大家都嘎了。一路看下来，除了死掉的队伍，杰西觉得自己的队伍是最拉胯的，1号队应该是最厉害。泰瑞觉得不一定，自己还想再看看。艾莎表示1号队目前来说过得很安全，每个人都在各司其职，领队修复飞船，2把手带孩子，守卫者站在瞭望塔上，记录者记录着一切，就连他们的游泳都有着漂亮的泡泡糖色。可我觉得
得，虽然吧，咱们队伍是要逊色了那么一点，但我打赌他们没人花1个月时间去学狂炫酷拽的某音舞蹈。艾莎告诉他们，也有别的队伍完成了和他们一样多的任务。队伍68住在和他们一样被飞船撞坏的屋子里，不同的是，他们的一切都显得有点廉价。可我寻思，这不就是低配版的我们吗？过于懒惰，让这群希洛普人直接炸了，脑袋被恶虫给占领，游泳也被恶虫给吃掉了。可我懵了，这群家伙和我们像的唯一原因就是他们大脑里有毛茸茸的虫。艾莎表示，你们反正是天生的垃圾，脑子也不会被虫子影响。可我想看看有没有别的和自己很像但脑子没被吃掉的队伍。队伍69和70降落到了一个星球，为了争夺领地，两队直接大打出手。一阵混战中，硬是一个遗孤也没有，全都嘎透了。71号队伍的游泳在大家 happy 时直接被音响给砸死了。可我让泰瑞要严肃对待自己的工作，泰瑞觉得这种低级错误自己才不会犯。刚说完就差点用电视把游泳给砸了，幸亏可我反应快，可我忍不了了。咱们这是外星野难民，不是游泳的100种死法，你个白痴！杰西询问艾莎，目前还有多少队伍活着，但情况不是很乐观。73到76被掠夺者吃掉了，77到85被辐射给烤熟了，还有支队伍被低色的超人给杀了。不过这个艾莎不能播，会侵权。99个外星队伍出发拯救母星，死的各有千秋，只剩1个队伍拯救成功，谁知宇宙遍地都是家。最后几支队伍都没什么可说的，技术上来讲没什么大问题，只是没有找到任何星球，死在了飞船上。小妍妍被吓到了，刚才的队伍是99的话，意味着咱们是唯一剩下的队伍了。大家顿时感到一阵羞愧，明明是最后一支队伍，却还在干些狗屎烂蛋事儿，大家都抱在一起痛哭。小妍妍忽然想起，等等，不是还有个1号队吗？大家迅速钻回了床上，让艾莎给大家看一看1号队的近况。可我看到他们还活着，感到一阵欣慰。他们正站在游泳的周围，手拉手唱着歌。泰瑞认得，这是游泳要改造星球时大家要做的事儿。可我也发现他们的游泳已经变成了改造前的最后一个颜色，就快成功了。游泳的肚子开始闪光，周围乌云密布，新的国度诞生了。可我觉得不对劲，这完全就是之前那个星球。说完就看到了正在买水果的自己和玩溜溜球菜的抠脚的泰瑞。可我有些疑惑，为什么我们会同时出现在新希洛普星和地球呢？艾莎告诉他，那不是新的希洛普星，就是以前那个，这些都是30年前发生的事儿了。所以之前那些队伍全都来自以前的希洛普星。泰瑞询问艾莎，你告诉我曾经有多少个希洛普星来着？艾莎的回答出乎意料，数千个。原来历史在不断重演，每次毁掉一颗星球就会派出100个队伍。希洛普人已经像孢子一样扩散到整个宇宙了，这也难怪为什么银河警察那么讨厌希洛普人。杰西想知道除了自己的队伍以外，世界上还有多少队伍。艾莎也不知道，她只有上一组的记录，也就是说大家没法知道自己是不是最后一支队伍。搁这听了半天，结果纯浪费时间。艾莎无语了，不是你们嚷着要听吗？怪我了，给我滚，不要打扰爷玩游戏。大家又回到了悠闲的日常生活。虽然科沃觉得刚才在浪费时间，但泰瑞却告诉他自己学会了一个道理，我们可能是多余的，也可能是希洛普唯一的希望。不管怎样，我们都要相互感激。科沃表示，你搁这儿呢，这不是早就告诉你们了吗？科沃还是觉得今天过得忒无聊了，音响差点砸到游泳。在泰瑞的提醒下，小妍妍一脚把游泳给救了下来。看样子大家今天的确学到了教训，那些暴力的故事多少还是有些价值的。在大家的欢呼声中，一家人就这样一起出发去悬崖边玩耍。As a team.